台北市的仙基岩，现在正在进行步道整建，但是民众却发现步道下面的排水沟岩层疑似也被掏空了。那么民宅的墙壁和地板都有龟裂的现象，步道的栏杆也倾斜了。所以市议员在今天就到现场去会勘，而他们发现这个情况真的是相当严重。这个房子下方都可能空的，因为我们照过照片。仙基岩的登山步道破了个大洞，往洞里面一看，岩层疑似被掏空，一公尺宽、三公尺长大窟窿就破在民宅前面，让附近居民住的心惊胆跳。没有啊，你看就外表墙壁，你看那个都有龟裂嘛，所以担心受怕。对啊，你掏空沟底的时候，当然会连旁边会跟着侵蚀掉嘛。40年的排水沟没整治，每逢大雨，登山步道就成了小瀑布，任由雨水不但冲刷岩壁，再往上走也很恐怖。步道栏杆往外倾斜，居民登山每一步都胆战心惊，但市府却说步道没有立即危险，安啦。这个是不是呈现或者这不见得，因为这种步道几十年钢筋可能比较脆化，啊，它可能会倾斜，但是并不见得说坡面有滑动。根据市府资料，仙基岩地址属于软弱地盘，因此是不是地基掏空需要进一步鉴定。不过对附近居民来说，每天生活在疑似掏空的地区，如果市府官员不能给民众一个肯定答案，恐怕没人能够住得安心。民视新闻张慧颖、朱青山报道。